再说哈，再说橡树疗法哈。这里提到一个问题就是，算了，还是不展开。这个考虑大家的符合，归结起来，说根卦哈，在人身上的就是说，凡是有吐气的结构，都可以用根卦来概括，不用背吧。你先去推一下理吧。我刚才说了头，那么你的手把它捏起来，转起来，手指、拳头像不像山？肘关节像不像山？像吧。脊椎一个一个的椎骨、椎体像不像山？你把它放在沙盘里面来看吧，把它微缩化，于是一个山的浓缩，你把它放大，它就是一座山，就好像一个盆景一样，一个盆景啊，你近看就是盆景啊，你拍成照，你把它放大，它可能就是一丛树林。也就是说，人的骨关节有些时候就不要分左右了。我说的说，不要事事都去严谨，去严谨又走胡同了，走胡同。啊，有的时候你比如是左下肢属于根卦，右下肢属于乾卦，那怎么膝关节又属于根卦了？比类取向，固定的位置是有相对固定，但是这种比类取向这个是橡树疗法跟橡树诊断的精华之所在。有好些人就是包括在青岛学习过的，说他们可以跟悟性有关系了。有人就跟我说，其实学历也不低啊，学历不低，中专老师啊，就在我们那边的大群，我们那个工作平台那边，他跟我说，但是他说的是实话，他说我学了3年多了，天津跟着青岛也是挺近的，他说但是我还是不会推翻。他说的不是他一个人的事情，有相当大的代表性。问题在了什么地方啊？问题就在思维僵化了。要说李老师讲，他是讲的很好的，真的是。我没亲自听他讲，我是看他的书，我就觉得写得很精彩，当然他是比较浓缩的。如果完全像我们这样展开来反复的这样看的话，那一本书的话就不知道有多厚了。因此说，在我们体内这些问题，就是生理上这方面啊，就是凡是有3项的东西，就去根卦，用7这个数就去代替这些器官，不要纠结啊，不要去纠结。凡是有3项，也就是有根项的，就用7这个数，非常好。举个例来说，这个眉棱骨疼痛，就是眼睛上边的眶周，眶上神经那个疼痛，从西医讲是眶上神经，中医讲的是阳明胃经，足阳明胃经到那个地方的疼痛，用什么术好？可以很快见效，1刻钟，最多半个小时，疼痛就缓解下来。我们的经验是，头它就属于这个根卦，还可以属于根卦。
阳明胃经在这个地方过，阳明胃经它属于气，跟胃有关的经络和胃，它是属于气，而且弥陵过这个地方它是吐气的，又是一个根象，所以灵气灵就相当好。不是说其他的不能，可以一病多方，但是那是走弯路，那是走弯路。有的人说我2-3天把一个什么也解决了，是解决了，有没有比2-3天更快的？2-3个小时就解决的这种？有070，有人又会说了，070不是治呕吐的吗？这里边就顺便就交代一个原则是，象数疗法跟中医疗法一样的，可以同病异治，就一个病几个方都可以，但是其中必有一个是最简洁的，我们肯定就是要最简洁的，最有效的。另外几个病一个方，比方我刚才说的070，它既可以治胃炎的呕吐，它又可以治运动病。什么是运动病？晕车、晕船、晕机，这多简洁啊！所以在这个时候，我跟我们的同学们提一下，象数疗法、八卦象数疗法这个体系，可以说是当今世界上最简洁、最神奇、最有疗效的一种疗法。那么我们现在看一下，上边讲了体液这个的问题，6代表体液，我们把6和7配合一下，来解决一些问题看看。出血我们说了，一尿它可以6070小儿的6070，多数是有效，少数需要调整。如果它阳虚比较厉害，那就要用650，再加70，可以这样还行。随症变化，比方唾液很多，也可以，这2个配合也可以，特别是轻的那种。腰痛，经常用的一个方，6000、7000，这个方起码是上千人次应用，疗效，据我的这个观察是70%以上，就首次就是用它的疗效，首次没有效不算象数疗法就失败了。调整配方，记住要调整，最好调整的这个最轻型的武器还是象数疗法，而不是药物，也不是什么针灸之类的，最好调整是这个。你比方针刺嘛，你可以，如果你扎的不好，一个人家扎2次、3次、4次，穴位没取准，他早就互痛了，特别是老人、儿童，针灸也是很快捷的，特别是针法也很快，灸疗要慢一点，作用也很好，各有各的作用。但是大家到这个地方来是要掌握象数疗法。
那么其他的一些我们就要放一放。这又是一个观点，放一放不会吃亏啊。这个放不是说都不去搞专业，该怎么搞怎么搞，我是至少是在思想上，在语言方面，这个学习群的空间里边，不要干扰大方向。